生活更美好吗？手作不只是训练静心冥想的基础，还能帮你找回自主性，创造乐趣。今天我们请到沈瑞玲老师来教你制作简单的家饰，让生活自然又惬意。你想要在家里生活当中呢，多一点香气，又多一点手作的美感吗？今天我们就可以来为大家示范一个非常简单又容易上手的作品。材料呢，我们需要准备这个，到一般花店、纸材店就可以买到的铁丝，然后我们把它缠缠的缠起来，然后把它转成一个圈圈，就是我们基本的形。那这个形完成之后，就选我们的迷迭香，胖瘦分析，我们把它分一下，大概像这样，到时候把它绑上来，画成一个圈。然后准备了缎带，还有这个肉桂棒、小鸟，可以做最后的装饰。那把它们固定组合起来，作品就完成了，所以非常的简单。迷迭香很容易照顾，耐旱少虫害，不但有安神、令人愉悦的效果，它的茎叶还可以用来料理，是很适合在家里种植的香草植物哦。